第75回，关云长刮骨疗毒，吕子明白衣渡江。却说曹仁见关公落马，即引兵冲出城来，被关平一阵杀回，救关公归寨，拔出匕剑。原来箭头有药，毒已入骨，右臂轻重，不能运动。关平慌与众将商议曰：“父亲若损此臂，安能出敌？不如暂回荆州调理。”于是与众将入帐见关公。公问曰：“汝等来有何事？”众对曰：“某等因见君侯右臂损伤，恐临敌至怒，冲突不便，众议可暂班师回荆州调理。”公怒曰：“吾去樊城只在目前，去了樊城即当长驱大进，径到许都，剿灭曹贼，一安汉室，岂可因小疮而误大事？汝等敢慢吾军心乎？”平等默然而退。众将见公不肯退兵，疮又不全，只得四方访问名医。忽一日，有人从江东驾小舟而来，直至寨前。小校引荐关平，平视其人，方巾阔服，臂挽青囊，自言姓名，乃沛国谯郡人，姓华名陀，字元化。因闻关将军乃天下英雄，今中毒箭，特来医治。平曰：“莫非昔日以东吴周泰者乎？”拓曰：“然。”平大喜，即与众将同饮华佗，入帐见关公。时关公本是臂疼，恐慢军心，无可消遣，正与马良一齐，闻有医者至，即召入，礼毕，赐坐。茶罢，托请毕视之。公坦下衣袍，身毕，令托看视。托曰：“此乃弩箭所伤，其中有乌头之药，直透入骨，若不早治，此臂无用矣。”公曰：“用何物治之？”托曰：“某自有治法，但恐君侯惧耳。”公笑曰：“吾视死如归，有何惧哉？”拓曰：“当于近处立一标柱，上钉大环，请君侯将臂穿于环中，以绳系之，然后以背蒙其手。吾用尖刀割开皮肉，直至于骨，刮去骨上箭毒，用药敷之，以线缝其口，方可无事。但恐君侯惧耳。”公笑曰：“如此容易，何用铸环？”令设酒席相待。公饮数杯酒毕，一面仍与马良一齐，身臂令托割之。托取尖刀在手，令一小校捧一大盆于臂下接血。托曰：“某便下手，君侯勿惊。”公曰：“任汝医治，吾岂比世间俗子惧痛者也？”托乃下刀，割开皮肉，直至于骨，骨上一青。驼用刀刮骨，息息有声，掌上掌下见者皆掩面失色。公饮酒食肉，谈笑一齐，全无痛苦之色。须臾，血流盈盆，驼刮尽其毒，敷上药，以线缝之。公大笑而起，谓众将曰：“此臂身疏如故，并无痛矣。先生
真神医也。拓月，某唯以一生未尝见此，君侯真天神也。后人有诗曰：治病须分内外科，世间妙医苦无多。神威罕及为官将，圣手能医说华佗。关公见伤济愈，设席款谢华佗。佗曰：君侯见疮虽治，然须爱护，切勿怒气伤处。过百日后，平复如旧矣。关公以金百两酬之。佗曰：某闻君侯高义，特来医治，岂忘报乎？坚持不受，留药一贴以敷疮口，辞别而去。却说关公擒了于禁，斩了庞德，威名大振，华夏皆惊。探马报到许都，曹操大惊，据文武商议曰：某素知云长智勇盖世，今据荆襄如虎生翼，于禁被擒，庞德被斩，魏兵错锐，唐必率兵直至许都，如之奈何？故欲迁都以避之。司马懿谏曰：不可，于禁等背水所淹，非战之故，于国家大计本无所损。今孙刘失好，云长得志，孙权必不喜。大王可遣使去东吴沉睡利害，令孙权暗暗起兵灭云长之后，许世平之日割江南之地以封孙权，则樊城之危自解矣。主簿蒋济曰：仲达之言是也，今可即发使往东吴，不必迁都动众。操一允，随不迁都。因叹谓诸将曰：于禁从孤30年，何其临危反不如庞德也。今一面遣使致书东吴，一面必得一大将，以挡云长之锐。言未毕，阶下一将应声而出曰：某愿往。操视之，乃徐晃也。操大喜，遂拨精兵50,000，令徐晃为将，屡见复之，刻日起兵，前往杨凌坡驻扎，看东南有应，然后征进。却说孙权接得曹操书信，览毕，欣然应允，即修书发付使者先回，乃具文武商议。张昭曰：晋文云长擒于禁，斩庞德，威震华夏，操欲迁都以避其锋，今樊城危急，遣使求救，事定之后恐有反复。权未及发言，忽报吕蒙城小舟自路口来，有事面禀。权召入问之。蒙曰：今云长提兵为樊城，可乘其远出，袭取荆州。权曰：孤欲北取徐州，如何？蒙曰：今曹远在河北，未暇东顾，徐州守兵无多，妄自可克。然其地势利于陆战，不利水战，纵然得之，亦难保守，不如先取荆州，全据长江，别作良图。权曰：孤本欲取荆州，前言特以事情耳，请可速为孤图之，孤当随后便起兵也。吕蒙辞了孙权，回至路口，早有哨马报说，沿江上下或20里或30里高阜处各有烽火台，又闻荆州军马整肃，欲有准备。
蒙大敬曰：“若如此，极难图也。我一时在吴侯面前劝取荆州，今却如何处置？”徇私无忌，乃托病不出，使人回报孙权。权闻吕蒙患病，心甚怏怏。鲁迅进言曰：“吕子明之病，乃诈而非真病也。”权曰：“伯言既知其诈，可往视之。”鲁迅领命，星夜至路口寨中来见吕明，果然面无病色。迅曰：“某奉吴侯命，竟探子明贵样。”蒙曰：“残躯偶病，何劳探问？”迅曰：“吴侯以重任赴宫，宫不诚实而动，空怀郁结，何也？”蒙目视陆逊良久不语。逊又曰：“余有小方，能治将军之急，微臣可用否？”蒙乃平退左右而问曰：“伯言良方，起早赐教。”逊笑曰：“子明之急，不过因荆州兵马整肃，沿江有烽火台之备耳。余有一计，令沿江守使不能举火，荆州之兵束手归降，可乎？”蒙惊谢曰：“伯言之语，如见我肺腑，愿闻良策。”陆逊曰：“云长已是英雄，自料无敌，所虑者为将军耳。将军乘此机会脱籍辞职，以陆口之任让之他人，使他人卑辞赞美关公，以交其心，必尽撤荆州之兵，以向樊城。若荆州无备，用一旅之师别出奇迹以袭之，则荆州在掌握之中矣。”蒙大喜曰：“真良策也。”由是吕蒙托病不起，上书辞职。陆逊回见孙权，拒言前计。孙权乃召吕蒙还建业养病。蒙至，入见权，权问曰：“陆口之任，喜周公瑾见鲁子敬以自待，后子敬又见卿自待，今卿亦须见一才望兼隆者，待卿为妙。”蒙曰：“若用望重之人，云长必然提备。鲁迅意思深长，而未有远名，非云长所忌。若急用以待臣之任，必有所忌。”权大喜，即日拜陆逊为偏将军、右都督，待蒙守路口。逊谢曰：“某年幼无学，恐不堪重任。”权曰：“子明保卿必不差错，卿勿得推辞。”逊乃拜寿印绶，连夜往路口，交割马步水三军已毕，即修书一封，据明马义锦九里等物，前时即赴樊城见关公。时公正江西建创按兵不动，忽报江东路口守将吕蒙病危，孙权取回条理，今拜陆逊为将，待吕蒙守路口。金逊差人赍书据礼，特来拜见。关公召入，指来使而言曰：“钟某见识短浅，用此孺子为将。”来使伏地告曰：“陆将军呈书备礼，一来与君侯作贺，二来求两家和好，幸起效留。”公差书示之，书辞极其卑谨。关公览毕，仰面大笑，
令左右收了礼物，发付使者回去。使者回见陆逊曰：“关公欣喜，吾父有忧江东之意。”逊大喜，密遣人探得关公果然撤荆州大半兵赴樊城听调，只待建窗全可，便欲进兵。逊查之备细，即差人星夜报之孙权。孙权召吕蒙商议，今云长果撤荆州之兵攻取樊城，便可设计袭取荆州，请与武帝孙角同引大军前去，何如？孙角字叔明，乃孙权叔父孙敬之次子也。蒙曰：“主公若以蒙可用，则独用蒙；若以叔明可用，则独用叔明。岂不闻昔日周瑜、程普为左右都督，是虽绝于余，然普自以旧臣而居余下，颇不相慕。后因见余之才，方始敬服。今蒙之才不及余，而叔明之亲胜于普，恐未必能相继也。”权大悟，遂拜吕蒙为大都督，总治江东诸路军马，令孙角在后接应粮草。蒙拜谢，点兵3万，快船80余只，选会水者扮作商人，皆穿白衣，在船上摇橹，却将精兵伏于沟路船中。次调韩当、蒋钦、朱然、潘璋、周泰、徐盛、丁奉等7员大将相继而进，其余皆随吴侯为合后救应，一面遣使致书曹操，令进兵以袭云长之后，一面先传报陆逊，然后发白衣人驾快船往浔阳江去，昼夜暂行，直抵北岸。江边烽火台上守台军盘问时，无人答阅，我等皆是客商，因江中祖峰到此一避，遂将财物送与守台军士，军士信之，遂任其停泊江边。约至2更，沟路中精兵齐出，将烽火台上官军覆倒。暗号一声，80余船精兵聚起，将紧要去处蹲台之军进行捉入船中，不曾走了一个。于是长驱大进，进取荆州，无人知觉。将至荆州，吕蒙将沿江蹲台所获官军用好言抚慰，个个重赏，令转开城门，纵火为号。众军领命，吕蒙便叫前导，立即半夜到城下叫门，门吏认得是荆州之兵，开了城门，众军一声喊起，就城门里放起号火，吴兵齐入，袭了荆州。吕蒙便传令军中，如有妄杀一人，妄取民间遗物者，定按军法。原任官吏并依旧职，将关公家属另养别宅，不许闲人搅扰，以念遣人申报孙权。一日大雨，蒙上马引数骑点看四门，忽见一人取民间诺利以盖铠甲，蒙喝左右直下问之，乃蒙之乡人也。蒙曰：“汝虽系我同乡，但吾号令已出，汝故犯之，当按军法。”其人气告曰：“某恐与失关铠，故取遮盖，非为私用，其将军念同乡之情。”蒙曰：“吾固知汝未负关铠，然终是不应取民间之物。”持左右推下斩之，枭首传士毕，然后收其尸首，弃而葬之。自是三军震肃。
不一日，孙权领众至，吕蒙出郭迎接入衙。权为劳弼，仍命潘俊为治中，掌荆州事。监内放出于禁，遣归曹操。安民赏君设宴庆贺。权谓吕蒙曰：“今荆州已得，但公安富士人南郡糜芳，此二处如何收复？”言未毕，忽一人出曰：“不许张公之见，某凭三寸不烂之舌，说公安富士人来降，可乎？”众视之，乃于藩也。权曰：“众降有何良策，可使富士人归降？”降曰：“某自幼与士人交厚，今若以利害税之，必必归矣。”权大喜，遂令于藩领500军径奔公安来。却说傅士人听知荆州有失，即令毕城坚守。于藩至，见城门紧闭，遂写书拴于箭上，射入城中。军士识得，献与傅士人。士人拆书视之，乃招降之意。览毕，想起关公去日恨恶之意，不如早降，即令大开城门，请于藩入城。二人礼毕，各诉旧情。藩说：“吴侯宽宏大度，礼贤下士。”士人大喜，即同于藩击印绶来荆州投降。孙权大悦，仍令去守公安。吕蒙密谓权曰：“今云长未获，留士人于公安，久必有变，不若使往南郡招糜芳归降。”权乃复召副士人，谓曰：“糜芳与卿交厚，卿可招来归降，故自当有重赏。”副士人慨然领诺，遂引10余骑径投南郡，招安糜芳。正是今日公安无守志，从前王府是良言。未知此去如何，且看下文分解。